尊贵大大养生房，宋少卿、黄世伟合说。哎，少卿啊，哎，我刚刚听说你要开店。是啊，宋少卿冯一刚牛肉面馆。哎，主意不错，是吧？所谓宁为鸡首，不为牛后，当老板是好啊。听你这个口气，仿佛你曾经当过老板。干嘛仿佛啊，我真当过老板。哦，开店做生意，你行不行啊？行，当然行，我曾经当过老板，还赚了大钱呢。那你为什么还在这里说相声？我是不是，我就不在大家面前骂你，给你留点面子，你就直接说说你的店开在哪儿。全台北市最精华的地方哦，东区搜狗百货旁边有一栋专属于我的大楼。什么样的大楼？ SRC 钢骨结构，地下20层停车场，地上25层高压玻璃专属卖场，足踏东区商圈，远望信义计划区。不错啊，建筑物的内部装潢由知名的室内设计师设计，不但气派辉煌，还赶上世界最新的设计潮流，兼具现代与古典，高雅与时髦，让你像帝王一般的享受，又有人文艺术的丰富内涵。好，好，好，让你直得进去，横得出来。哎，什么呀？到底是卖什么的？怎么会直得进去，横得出来呀？尊贵大大养生房。这个名字听起来的不清楚，它是干什么的？你可不可以用简短的几个字来描述一下贵宝号啊？公共厕所。厕所啊？来，你干嘛瞧不起我的厕所啊？厕所就厕所，那有什么了不起的呢？宋少卿，干嘛？我当你是前辈，事做得多，见识广阔，没想到你这么没有创意。怎么了？尊贵大大养生房，光听名字就知道它不仅仅是一间厕所。怎么说？尊贵是秉持着以客为尊的服务态度，只要您进来，您就是尊贵的客人。这我懂。那大大又是什么？大大者即大号也。大号就是上大号。那还是厕所呀。养生房就是帮您调养生息的地方。拉屎就拉屎嘛，还调养生息？身体要健康，首先得让全身的管线通畅了才行。可是现在的人生活压力大，管线经常阻塞，所以就由我们尊贵大大养生房来畅通您的管线，调养您的生息。还是厕所啊？哎，你是瞧不起人是怎么的？我就是瞧不起，谁家没有厕所要上你那儿去大呀？喏，家里有厕所的就不能来。你在家里能不能吃饭？当然可以啊。那你上不上餐厅吃饭呢？会。你家里洗不洗头啊？当然可以啊。那你上不上理发厅洗头啊？会。哦，就准你上餐厅吃饭，上理发厅洗头，就不准别人上我这儿来大大。是我不对。我生意好的叫你眼红。哦，到贵宝号拉一次要多少钱呢？2500块，另加10%的服务费，小费随喜。你坑人呐！上厕所不过就要几张卫生纸，要2500块。什么就几张卫生纸？那不然嘞？我们的设备太好了，每一间套房里头都有2个小房间。干嘛要2个房间？一间拉，一间休息。厕所采用安安静静排无声马桶，暖和暖和排温热坐垫，洗烘拖3机一体温水清洗功能，嘿，另有保证射得准小便斗。好嘛，还有小便斗。客人大大之外还要小小啊，真周到啊。看起来一定瘦，落地劲，不怕烤不死你，耐热烤箱，冲起来一定爽，按摩浴缸。这都什么设备？再说休息室啊，里头摆着 king size 的双人床，还有有线电视、报纸、杂志、CD、VCD、
DVD 卡拉 OK 家庭电影院任君挑选，有一套啊。我们还有团体套房。团体套房，没错，团体套房最多可同时容纳12个人，厕所里的马桶围做成一个么字形，让您一边大大，还能一边跟朋友面对面的聊天。那上得出来吗？您带着朋友一块儿来。先生，请问几位？5位是吗？吸烟吗？好的，请上14楼。5位吸烟区1408号包厢，大大喽！拉屎还嚷嚷呢。上了楼，服务生早在电梯口等着，带您进包厢。先生，了解我们的消费方式吗？我们的最低消费是以3个小时为一个时段，一个时段每人2500元加一成服务费，连续买2个时段打9折，5夜之后呢还有优惠折扣。先生，今天这里是5位，下次您多带5位来，凑满10人还有优惠的折扣。谢谢您，祝您消费愉快。真是复杂。大大顺利的客人拉累了就在床上休息休息，看看报纸杂志什么的。要是不顺利呢？那就使用本公司的视听设备，听听咱们相声瓦舍的作品，开怀大笑，这一笑不就石龟大肠水龟膀胱顺顺利利的拉了。是啊，我们的相声还有这种功能啊。还有传真机、光纤传输电话跟 ADSL 宽频服务，让您连线上网，下边拉屎，上边办公，两边不耽误。想的还真周到。不过要使用这光纤传输电话得要有技巧，不是熟客人不太会用。怎么说？我们这电话是视讯设备哦，讲电话的时候还能看得见对方的脸。所以喽，一边大大一边打电话，必须得保持脸部表情端正，这样别人才不知道你是利用大大的时间顺便跟他讲电话。真是辛苦。要是拉过头，肚子饿了还可以叫外汇，一拉一吃全都补回来了。嗨，游泳池、三温暖、各式健身设备，让您舒舒服服的拉拉乐。还拉拉乐？我们还有最特别的一项服务，那是专人伺候您拉屎。嚯，要几个有几个，个个身手矫健，一个口令一个动作，您要他擦屁股绝不会帮您洗头发。犯得着吗？这怎么样，我这个尊贵大大养生房不错呗。哎，要不要试试？对对对，我心领了，别人看着我这个，我不习惯。试试看嘛，绝对让您舒服到直得进来，横得出去。不用了，我这家店一开呀、啊，生意恐怕不好吧？不，哦，比3大男高音的演出还轰动呢。是啊，开张不到1个月，我就能再开一家分店。嚯！那既然生意这么好，那后来为什么不做了嘞？被人家告啊！开公共厕所这不犯法吧？人家不告我这个。哦，那一定是告你收费太贵，2500块拉一次，这是违反公平交易法。哪儿啊？有头脑开着尊贵大大养生房的就我一个人，没有同行，怎么会违反公交法呢？那是为什么？妨碍风化。嗯，我那大楼是 SRC 钢骨结构啊。没错，装潢是既气派又有品味。是啊，兼顾商业跟艺术的气息。那问题到底出在哪儿啊？我那大楼整栋是透明的。好嘛，一群人整天对着马路脱裤子大大。你被告活该。